Hello， 欢迎来到志高的收藏，我是橘子。今天我们要来分享的是由 Medicos 所出的七龙珠超像 Art 超级赛亚人孙悟空。本次的预购价为台币2999元。这款悟空其实是2009年的作品了，而到现今2021年还是不断的再版。与2016年第二版透明头发不同的是，这次又改回了10色的样貌，而悟空的整体高度约为27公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动作方面，呼应故事剧情里，克林爆浆之后，悟空因为愤怒而初次变成超级赛亚人的样貌，同时也与完全版漫画第22卷的封面相同。在涂装上色方面，展现出了 PVC 涂装完成品的高水准，尤其是在头发渐层色的使用上，看起来非常的醒目，还带有一点金属色的质感。另外在面相的部分，算是蛮还原悟空的神韵，嘴巴里牙齿的细节看起来也很精致，加上眉毛还有用一点橘红色来入墨。不过悟空绿色的眼球在这里就看起来有些单调了。另外在肤色与衣服质感的表现，也是这款悟空非常吸引人的一点。我们可以看到在用色上对比非常的鲜明而且舒服，加上手臂上的青筋与衣服的战损效果，都让这款悟空的细节表现加分了不少。配上脚底的金色气焰与鞋子的细致涂装，都让人对这款悟空印象深刻。不过在脖子与身体的连接处出现了比较明显的接缝，左脚裤子破损的地方也是接缝很明显的部分。另外在拳头上也有一条比较明显的分膜线。最后我们与几款悟空的精品来做一下比较，我们可以发现在比例上，这款超像 Art 悟空比 Grandista 还要稍微大了一点。综合来说，虽然这次悟空再版了许多次，价钱也比当初出版的价格高上许多，但是这充满张力的动作设计与细致的涂装还是让人爱不释手。可惜在地台设计上就相对阳春了许多。那今天我们悟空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。最后也别忘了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哟。那我们下次见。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追踪我们的 Facebook 跟 Instagram。未来有希望开箱什么玩具，也欢迎在底下留言。那我们下次见 ，See you。